大家好，欢迎来到赵教授在美国。今天呢，我们讨论一下学校选择的问题啊。因为我们这个微信群里边有个朋友啊，请教了我一个问题。他说这个Middle of Nowhere 的80名的 R1 和纽约附近150名的 R2 该怎么选？就这位朋友在我们群里边问了以后，我们群里边大家讨论的比较热烈。今天呢，我就跟大家说说我的观点吧，我自己的看法。再跟大家说一下他这个选择，一个是就是他拿的这个找 faculty 拿到2个 offer，一个是这个排名80左右的一个 R1 的学校，R1 就是说是主要以 research 为主，然后另外一个 offer 是纽约，就是纽约市这个附近的一个排名150名的这个 R2 的学校，R2 的学校就是说它是更注重于这个教课，就该怎么选。当然我一贯的观点就是说，这完全取决于您这个个人的性格，还有您个人适合在什么地方啊。但是我可以今天跟大家从以下6个方面谈一下子这2种不同的选择。我们第一个就谈一下它这个科研环境，然后第二个谈一下这个工资待遇，第三个谈一下系里边这个 politics，还有第四个再谈一下这个跳槽，然后第5个我们谈一下这个生活成本啊。还有第6个，我们谈一下人们这个友好程度。我们从这6个方面来讨论一下这2种选择的这个优缺点吧。首先，我们从这个科研环境来讨论，这个毋庸置疑，您肯定是人家那个排名80左右的这个 R1 的学校，肯定科研环境要比这个排名150的这个 R2 的学校肯定要好很多。这个不光是说学生就是说肯定你在这个 R1 的学校，这个招的学生会比这个您说这个排名150这个 R2 这个学校肯定要招的学生要好一些。当然其实也不一定就是美国其实大概你要不是那种藤校或者是州立的那些有名的大学，其他的其实招的学生也不是特别好，就是大家不要有太高的期望。但总的来说，肯定 R1 的这个 research 学校还是要比这个 R2 学生总体要好一些。还有就是您如果去这个 R2 的话，就完完全全如果您是真正是想搞科研的话，会很痛苦。如果您真的是对科研特别有热情，特别对科研特别着迷的话，那你去 R2 的学校肯定会很憋屈，因为它整个这个氛围，它包括同事们之间聊天的话题，还有您是上层的，他这个思维都不是以这个 research 为主的。他们一般讨论的可能都是教课一些其他的东西就是说您如果对科研很有热情、很着迷的话，就是您去 R2 的学校会感觉跟他们不是一路人，就是谈不到一块儿去所以您可能最好还是要去 R1 的这个学校。包括这个学校的对科研的重视程度也是不可同日而语的。你这个 R1 的 university 的话大家都知道这个科研是怎么回事，就是说你总体来说，大家会弄得很顺利。你举个简单例子，比如说你这个升 proposal他们都这个流程他们都清楚，然后以后每个环节都会很顺利。但是你如果去 R2 的学校的话，他们有些有些 funding 他们都不清楚是怎么回事，所以说会中间给你使很多绊子就说你会简单升个 funding 你都不会那么顺利。这个是从科研环境来说。第二个就是从工资待遇的话，我总体来说感觉应该是 R1 的 university 工资待遇会比R2 的 university 要高我是说就是你同一个专业同一个系当然我们不能说你用那个 computer science 跟物理系去比，这个是不合理的。我们就说同一个这个专业同一个系比的话，总体来说 R1 的 university 要比这个 R2 的 university 工资要高一些这个我怎么知道呢？因为我之前面试过一个加州的一个私立学校他就是在那个苹果，应该是苹果总部附近的，然后也是不错的一个私立学校它是排名是在那个是个 R2 不是 R1。然后我大概打听他们的工资就是我当时听完以后也是挺 shock 的，就说你在加州那么生活成本那么高的地方，然后派那么点工资，你真的是没法生活的。然后我还特意问他们系里边的这个老师，我说你们这一个人工资能生活吗？他说没法生活。如果你就两口子就你自己拿这点工资的话，肯定在加州没法生活。你必须得你太太也得你的另一半也得工作所以说您如果我觉得您如果是选择纽约附近这个排名150名的这个 R2 的学校的话，
我觉得你可能工资虽然说他那个生活成本很高，但是工资也不一定会太高，所以说您应该是要做好这方面的心理准备的。这个是从工资上来讨论。第三个，我们从这个戏里边的就是人际关系讨论吧。我感觉总体来说，R2的学校的这个人际关系要比 R1 这个学校人际关系要融洽一些。当然这个不是特别绝对啊，就是总体来说，我觉得这个就是私立学校的你比如说同在 R1 的话，私立学校的这个学校的 faculty 可能会比公立学校要融洽一些。我这个就是纯属我自己的感觉。纯属瞎说，就我没有具体的这个数据来作为依托，我只不过说一下我自己的感觉。为什么呢？因为你比方说 R1 跟 R2 这个学校比的话，一般大家这个关系不融洽，肯定是因为有冲突，有这个利益冲突。这个利益冲突一般会在 R1 的就是 R1 这个 research 为主的学校会多一些，因为大家会有这个 research 压力，会有这个 lab space 的这个问题，或者是这个经费的问题。所以说会有这方面的冲突多一些。但是 R2 的学校一般来说，大家就是科研也大家不是那么重视，基本上就是教课嘛。你说教课也，就是说也系里边也没有那么大的蛋糕去让大家分，然后也就没有那么多的这个利益冲突，所以反而这个关系可能会融洽一些。所以说您如果说比如说不想 handle 这些特别复杂的人际关系，可能去 R2 的学校可能更适合一些。一般来说 R2 的学校它这个人际关系更简单一些，因为它没有什么太大的利益冲突。还有另外一个就是说这个跳槽的问题，因为大家可能觉得我这个先去一个 R2 的学校，然后再以后慢慢跳这个 R1 的学校。这个是可以的。但是反正我经过这么多年还有我自己这个跳槽经历，感觉还是您如果是想做科研，以后想做科研的话，最好还是一步到位，开始就拿一个这个 research 为主 R1 学校的这个 offer， 就省得以后再麻烦了。因为你有时候说的是要跳槽，但是你有时候去了这个 R2 的学校的话，各种因素考虑下来，你可能就没那么容易跳槽了，也就不太好跳了。所以可能你就永远就在 R2 的学校了。所以说您如果对科研特别有热情的话，可能还是最好拿一个这个 R1 的学校的这个 offer 更好一些。当然说您无所谓，说我就是这个我就是找份工作，我就是享受生活，对吧？work life balance，那我觉得 R2 的学校也是不错的一个选择。这个说完第四个这个跳槽以后，我们再从第5个方面，就是生活成本还有环境方面来考虑。那就您这个里边提到的是这个 R1 的学校是排名80名的这个在nowhere， 对吧？那就是可能在一个大农村那肯定这个生活肯定生活会比较无聊，但是生活成本肯定要比纽约附近这种R2 的这个学校肯定要低很多。而且肯定环境也会比那边好一些。就是说您如果是一个想新进一进，然后就是比较享受大自然的话，可能这个就大农村这种学校也不错，也是个不错的选择。只不过可能您就是现在如果是单身还有家庭跟有小孩，肯定是这个考虑不一样尤其是单身的话，你可能在那种大农村，可能也就不太容易找到您的另一半。如果您2口子没有孩子的话，您可能还行。但是有孩子以后，就说您得想法子带孩子去玩嘛，去那种特别大农村的话，你就没有地方玩，基本上就是因为就来回就那么几个地方，然后小孩会可能比较无聊。当然去纽约的话，那纽约附近肯定是玩的东西更多一些所以说您如果有小孩的话，如果想让小孩的这个教育还有玩的这个质量高一些的话，肯定还是这个纽约附近的这个 R2 的学校更好一些。就是综合考虑下来还有就是说我们从最后一个就是从这个人们的友好程度来考察的话，那肯定是大农村的这个人们的普遍友好程度会更高一些就是大家可能见面会说话起来会舒服一些，就不像可能纽约那边是那么冷漠当然我这个可能自己存在一些偏见，就是我自己的话是我比较喜欢就是说安静的一些地方，我不太喜欢像纽约那种就是纽约这样的城市，就是感觉就是太浮躁，太这个心静不下来的那种。我自己是不太愿意去这样的地方所以如果我的话，我可能会选择那个更加安静的一些。当然说也不能说完完全是特别那种像中部那些很多地方那种就是都是玉米地的那种就真的是有点太无聊了。
好，那我们今天就跟大家讨论一下这个事情，说一下我的看法，就是我不知道观众朋友您如果遇到这种情况的话，您是怎么选，是如何进行选择？您可以把您的想法这个留言到这个视频下边。好，那我们今天就到这里。大家如果喜欢这个视频的话，不要忘记这个点赞，然后订阅。好，我们这个下次再见。